山田尾天圣湖，天圣湖庙的屋顶很特殊呢，有龙舟啊，有大禹圣地，大禹治水，历史上大禹治水，大禹被称为护戒圣地，保护了护，三戒，欲界、色戒、无色戒，四戒那个戒，十方法界那个戒，护戒圣地。大禹治水，三过家门而不入，那被称为水官解厄大帝。三元里下元节，农历10月15号圣诞。这里东山田尾天圣湖，上天的天，圣人的圣，天圣湖。后来又建造了叫做五龙清华宫，从右边到左边哦，那个字合起来叫五龙，5条龙，正中央，然后左边，然后更左边，更右边。清华宫，清华大学，清华。你看清3点水，大禹治水是水官大帝，水仙尊王。天圣湖啊，这个宫叫做五龙清华宫，五龙清华宫。